买洗衣机你就得这么问，直接把导购问蒙圈。第一问，你问这里面是皮带电机还是直驱电机？但凡给你讲是皮带电机的，就是把咱当大傻子。这皮带电机啊，不光费电，动静还大，用久了呢，维修费还高。咱们就直接选直驱电机，电机材质一定要买金属的，可不能买成塑料的。第二问，你这是上排水还是下排水？导购一听就把你当内行了，上排水啊，噪音大，维修贵，还费电，咱就买下排水的，排得干净还省电。第三，你这洗衣机的洗净比在多少呢？洗净比越高，洗的衣服越干净。这时候导购说啥咱都别听，咱们就选洗净比在 1.03 以上的，剩下的你拿个小本子记着啊。洗衣机咱要买10公斤以上的，空气洗的不要买自清洁的，转速要买1000转以上的，底部减震最起码要4根。最后啊，相同尺寸的洗衣机内筒越深越好。关注老程，给你一个满意的家。